多多，起来了，把他叫起来，挂大号了。挂大号了。好好。我家多多从上个礼拜五感冒到现在还没完全好啊，今天准备带他去医院看一下。现在又有点发烧了啊，终于挂到号了。你挂的儿童医院的号吗？对，珠江新城那个。那可以，那赶紧去吧。脚上怎么起了这个疹子啊？啊？这么奇怪的。这什么？不知道啊，一开始只有一颗。这边有没有？这边没有。那你路上开车小心一点，我就不去了啊，在家看着呱呱。还很困吗？困的话你就躺着睡一下啊。前2天他只是有点咳嗽啊，我们想着他应该会好的，也给他有吃药，结果今天又烧啊，烧的比刚开始还厉害了。我们到医院了，20公里开了40分钟，头还晕不晕？啊，还晕啊，摸一下。现在不怎么烧了啊。我们挂的急诊啊，急诊这个点没什么人，到我们了，挺快的。医生说要扎